非常有想法的，然后他知道时代的趋势，然后他知道怎么去做事情，做人做事。尽管他被自己被误解，可是他不会说哦，我被误解哦，我刚刚就趁这个时间哦，我在那个家庭的事情上面就是对你这样，不是，他反而是更宽容的去替他们去着想。各位好，欢迎来到大爱会客室，为您推荐的好戏是《红尘驿站》。我们今天要讨论的主题啊，台语有一句话说无量都厚，我们来谈谈一个人的度量。邀请到的两位来宾，一位是我们的编剧何彩珍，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好，还有我们这个剧中饰演李正玉这位爸爸的徐嘉荣，嘉荣哥好，主持人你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在剧中我们其实一直都看到这个丽蓉，就是正玉的太太，回到婆家就会不断地接受到婆婆啦小叔的这个冷嘲热讽，可是呢这个正玉啊在当下也都只能尽量地去说希望他们可以体谅丽蓉的处境，但是这个过程当中呢，是好像很难去改变一些什么的。你可以去感受一下，就是说当时候正玉他对于丽蓉的心情有没有去做一个揣测？因为其实对于太太的心啊，总是会觉得说她会不会受了什么委屈，有话不敢讲，或是等等之类的。现实生活里头哈，像这种蛮典型的啦，有很多的家庭都是这样子，就是婆婆跟媳妇的有这一方面的问题，再有就是说像那个小叔啊，或者小姑之类的都有这种经常这种比较不和的这种状况哈。那当一个先生呢，他当然是非常为难的哈，尤其是碰到妈妈呢，对太太啊没办法多方面的那个包容啊哈，所以他常常就心里会比较没办法去圆融这个东西啊，是相当的为难的哈。这个彩珍在采访的过程当中知道了，其实婆媳关系是这样，要把它写进去，然后又要让大家真的能够感受到他们这样子的一种对立的，好有点不合这样子的一个氛围的时候，有没有什么难处？有，因为其实哈，就坦白讲，是在那样子的一个年代哈，这个就是说像这样戏，它是一个传统，就是说是它的一个比较先进的观念的冲突。因为我们希望会让观众会看到说，不是一个恶婆婆，然后就是多一个媳妇，是在那样子一个年代，它会有一个那样的观念冲突。那婆婆没有错，然后媳妇这边也没有错，只是说他们可能没有办法沟通。对，那但是我们会看到是说，丽蓉是很用心的，她觉得是说我就是做给你看，我真的不是像你所想象那种是那种二媳妇会怂恿的长子要出来不要管你们的这样子。对，所以其实那个中间的那个情绪跟氛围，其实我们会看得到丽蓉背负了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负担，然后她必须想办法去自我消融。其实因为我们在采访的过程当中，就是信提师姐那里，就是我们的主角李慧，她一直在强调是说，她希望这一出戏是让观众会看到是说时代的变迁，女性的角色在台湾的社会里面，她也在变迁着。在她妈妈的那一代里面，她们可能没有办法，因为她们想做自己没办法，因为她必须回归家庭去。对。然后她必须牺牲掉她自己的才能。对。然后就是她的专业，可是她很幸运的是，她在她这个年代，她可以两边兼顾，所以她觉得现在的孩子更幸福的，说现在的女孩子你可以自由的去选择。对。对对对对，然后我们就会看得到这种时代的变迁之下的女性角色的转变。当然看到了三个时代的女性的不同，也看到了男性的不同了， 对不对？我们刚刚有提到讲说，其实在那个时候的男性，因为要特别的担起家里头的经济的时候，大概就是忙于工作，不管你是公职人员也好，或者是自己做生意也好，其实他是比较没有办法去知道太太到底在家里发生什么事的。所以其实觉得当时候的这个正玉爸爸，他倒是没有太我们误以为的父亲会觉得说不行，我们常会觉得说，哎，会不会是那个年代的父亲会觉得说，我怎么可能会替你的话搬出去？可是在这里我们并没有看到那样的情，他反而是，去体会到太太在这个家里面可能承受的一些，而且会去体谅他过去还没嫁进来的时候的背景，因为是上班族，然后可能也没下过田，然后用诸多的考量之后，他们还是做这样子的一个选择。不过啊，我觉得最难的是难在这个爸爸，他好像就会处在一个
婆婆啊、小叔啊，跟这个媳妇、跟自己的太太有一些些计较。南宫吼，亲家卖给搞几个会啊，其实很多事情也不要计较。可是，在当下的时候，好像怎么样去看待那个时候跟现在可能在现实生活当中的一种经验跟体验？嘉荣哥呢？其实过去哈，到现在。这种为了争夺家产的这种问题哈，还是有，以前有，现在还是有存在很多。像我们看新闻，有很多的兄弟姐妹啊，为了分家产啊，分到最后争到最后变成大家反目成仇的这种案例也非常多。对，至于我个人，我是比较觉得说，比较支持正义这种做法了啊。我宁可不要，我也不希望你们来误解我，然后呢导致兄弟姐妹之间的这种仇恨在心里啊，这也不好了。所以说，基本上郑玉，我觉得他选择这样子的做法，这支持太太啊，不要去分这个家产，这个做法是完全正确的了。而且他也很清楚的表达哈，在不管是跟朋友之间，或是跟自己的妈妈的表达，就是说其实他选的这个太太其实是很棒的，只是过去你们不是够了解他。其实，在这种很关键要选择的时候，太太是很。宽容的是很有霸道的，是其实你会看得到，其实郑玉他很了解自己的太太是有能耐的，是就是说就是像他这件事情，其实他只是生气说我的弟弟怎么可以那样去想，我会回去谈论一下，他还没想到下一步，所以你就看到这个丽蓉是非常有智慧的，他就是观察那个过程之后自己对拿捏，而且你看他很淡定，他很淡定就说你就拿这个给他们，结果他回去，婆婆跟小叔还以为他回来是要争家产，没有想到回来是说，哎，一拿出来是抛弃继承的那个文件都签好的，名字也签好了，所以让他们 shock 到说，哦，原来这个大嫂或者说是那个这个媳妇是不一样的。所以其实我们是从这个事情去看的时候说，利用这个妈妈的这个一个特质是在说，她是非常有想法的，然后她知道时代的趋势，然后她知道怎么去做事情，做人做事，我们就是说爱无长战，就是她那个是抓得刚刚好。尽管她被自己被误解，可是她不会说哦，我被误解哦，我刚刚就趁这个时间哦，我在那个家庭的事情上面就是对你这样，不是，她反而是更宽容的去替他们去着想，所以其实他的所有的行为，他自己告诉自己就是我行得正，坐得端，对，其实都不用担心别人怎么样的闲言闲语嘛。不过我们看到丽蓉，因为过去可能在整个家庭里头不断的受到这些冷嘲热讽跟委屈，在这样子的一个分家产的事件之后，是不是也让他在这个家的地位也好，或者是说处境也好，有一些些的转变了呢？是。这边几乎是一个那个，就是说一个人生的一个分界岭哦，因为之前他一直被处在说被误解，可是没有想到在这么大的事件上，你要知道，就是说在家人的这件事情是对郑玉的那些弟弟们来讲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事情，他没有想到是说他的大嫂先做让步了，所以让他们会从一个比较新的角度来看这个大嫂，所以我们会觉得是说，就是说我们会常会讲到说，是人真的是你可以一直退让，但是就是说你要非常的有原则，你有一天别人就会知道说你的真心是什么，所以他在这边是真的是让他的婆家的婆婆到小叔他们都完全看到他的真心，是，所以我们有真的看到了刚刚。比如说，在跟这个嘉荣哥在聊说，丽蓉这个角色对于分家产，他是一个宽容的。那也因为他记账的习惯，让这个郑玉遭受到那个诬告哈，这个检举的时候，其实也变成了一个救命的哈，能保身的这样子一个很好的证明哦。可见呢，这个女人持家啊，持得好，真的是全家其实都是很平安的，也让这个当先生的很放心了哈。那当然喽，其实除了这个经济之外，这个小孩子的教育也很重要。所以在下一集当中啊，会看到妈妈丽蓉跟两个女儿之间到底会因为什么样的事情起了一些些情绪上面的冲突，请大家呢明天继续收看我们的大爱剧场《红尘驿站》，也感恩两位今天的分享，感恩，感恩，感恩您收看今天的大爱会客室，我们明天见。